想要補腎養氣、調理氣血，呢道家常滋補湯一定要收藏。今日分享黑豆栗子熟地淮山慈實豬脊骨湯，補而不燥，超適合四季飲。材料準備：黑豆、栗子、淮山、熟地、慈實、豬脊骨。豬脊骨冷水落鍋出水，洗淨血沫，去除腥味。所有乾貨食材清洗乾淨。黑豆可以提前浸一浸，更易煲軟。將所有材料一齊落鍋，大火滾開，轉細火慢煲，逼出食材精華。呢道湯補腎固本、養血養燥、健脾固腎，適合氣血不足、容易疲累、手腳冰凍、體質虛弱嘅人調理。湯味甘香濃厚，溫和滋補，男女老少都啱飲。湯色濃釀甘香，口感溫潤回甘，適合氣血偏弱、手腳冰凍、容易攰、作息虛耗嘅朋友日常調理。做法簡單，新手零失敗，屋企隨時煲到滋補老火湯。喜歡港式家常湯，治癒慢生活家常食譜，記得訂閱頻道，定期更新簡單養生湯水。